年 Friends 星座的发表会，我是今天主持人 Maybe， 请大家多多指教。好的，那我们发表会马上就要开始咯，想要问一下现场所有的玩家还有粉丝朋友们，请问你们今天有没有很期待？好像微微有点小声。我想说今天有六位可爱的妹子会来到现场，应该会更有热情才对。有没有人很期待？有。很棒，还有龙兽的朋友们也大家好，欢迎大家来到现场。那今天呢，我们偶像学员 Friends 的星座发表会呢，特别来到了一群青春可爱活泼，最近呢才搭上他们的巴士环绕台北一周，而且新单曲一发已经销售突破10000张的可爱妹子，有没有人知道他们是谁？有哈，等一下呢我们要一起呼唤他们出场。那等一下呢，当主持人喊 iCut 的时候，请所有现场的粉丝朋友们帮我喊偶像学员，可以吗？可以哈，刚刚的音量有点小声，我们现在练习一次好了。 iCut偶像学员，很好哦。那等一下要保持这个活力，这样可爱的 AKB48 Team TV 就会登场来到大家面前了。准备好喽 ，iCut 偶像学员。为我们
单的自我介绍。大家好，我们是 AKB48 Team TP。好，最近呢 ，AKB48 Team TP 也刚出了新单曲，对不对？马上销售突破10,000张了，然后做到你们的痛巴士环绕台北，对不对？好，谢谢，恭喜你们哈。那呢，刚出了新单曲，想必每天一定花了非常的多时间在练习唱歌还有跳舞，对不对？那想要来问一下，我们六位成员们，为了要成为顶级的偶像，最重要的是什么？请六位成员分别用一句话来帮我们讲一下，好不好？那从Mina开始。我觉得最重要就是要每天不断练习，努力不懈。我觉得应该要保持我们身体健康，对，才有力气去练习，去表演给大家。好的，队长，我觉得最重要的是要保有一颗感恩的心。谢谢。好，我们可爱的仙女，我觉得应该是要有被评论跟讨厌的勇气，因为我会接收很多不同的回应，所以我们都要内化在自己的心里。不愧是仙女哦，好不好？讲出来的话很厉害哦。接下来我要听他说中文，特别来自日本的阿比桑。我觉得重要的是保持笑容，保持。非常的可爱。哦，接下来换听他。我觉得最重要的是永不放弃。AKB48 Team TP 呢，等一下还会再来跟大家见面。那他们呢，今天呢会唱偶像学员卡片的信仰，不断提升自己的实力，累积偶像舞台的经验，成为顶级的偶像哦。那我们先谢谢六位成员为我们带来精彩的表演，接下来休一下，等一下呢再呼喊他们上来，谢谢。AKB。学员对不对？我们今天最重要的呢，就是来向各位所有的玩家，今天呢有很多一起来都去。婷啊，你是有猛练习过是不是？我有偷偷练习，加油加油！游戏的音感真的很重要，好不好？等一下要按准加分的时候呢，也要。大家可以看一下平台，等一下啊，你就是我演的呢，表现的是一个平台的节奏感很好，所以困难的应该没问题哦。这么有信心，你还选美系吗？美系对。今天的 stage 的 type 啊 cute 的 cool 的哟，大家发个卡片呢，谁都是不留点子的哦，条码朝下扫描哦。开始了。
有没有流手汗？还没开始。宅宅，你是太害羞了，你其实你
其实是 AKB48 Team TV 粉丝吧？你今天是来看他们吗？你可好，那你等一下玩游戏要加油好不好？我们先恭喜你可爱的妹妹，还有一位仔仔。等一下5点的时候呢，请一定要回到我们的现场。等会5点的时候呢，我们会让两位上台，跟可爱的 AKB48 Team TV 一起来体验这个游戏。所以如果你们离开现场的话，就没有办法体验了，请一定要陪我们到最后。所有粉丝朋友们，等一下要继续留下来好不好？ AKB48 Team TV 非常的可爱。好，那么玩完模式之后，我要跟大家讲一下，等会下午5点我们要玩的是双人模式，会是不一样的，好不好？希望这一次品涵可以加油。好，我会努力。好了，今天看到这么多偶像学员 Friends 的最新消息呢，我们偶像学员 Friends 正式上市之后呢，还会有很多很多活动要跟大家一起见面，像是呢，这也是现场的粉丝们我非常关心的事情，那不用担心，这一次呢，我们主办方旭雅娱乐都帮大家规划好了，请大家看我们的大荧幕。之后活动内容的时间都会在上面，我来跟大家讲一下。1月中旬，哦，快要到了，哎，看着偶像学员4至4代要上市了。3月，偶像学员 Friends 第一代上市。还有呢，3月的时候也会有体验会。好，5月的时候呢，会有认定大会跟试镜大会，这个表示我们所有的玩家们要出动喽。7月会有大型活动正在计划中，未来的这一年也请所有现场的粉丝朋友们，还有收看直播的朋友们多多支持我们阿姨刚的偶像学员，好吧？那如果呢想要知道这些最新的消息的朋友们呢，我们都会更新在 Facebook 的粉丝团内，只要上网搜寻偶像学员就可以找到了，请各位玩家要注意我们粉丝团要按赞跟追踪，好不好？好的，接下来呢就是我们拍照时间啦，我们要再请我们的棒棒上回到舞台中间，同时呢也要邀请到我们台湾代理的 Sika 世雅娱乐董事长藤本先生、福金棒棒也上台，给大家一起大合照。这时候我们也欢迎所有的，好不好？像你们手机都已经拿在手上，我有看到啦，请所有的粉丝朋友们，还有今天特别来到现场支持我们的媒体朋友们，让我们可爱的成员们，还有两位，让我们这个游戏可以顺利在台湾上市的大推手一起合照。若媒体朋友们，好，那我们统一大家相机，我们先看大家的右手边，好不好？右手边，米奇お願いします。米奇，米奇の方お願いします。好，接下来换中间。接下来的是我们的
媒体联访的时间，欢迎媒体朋友们上前到舞台。今天呢，有关于 KP48 进 TP 的问题，还有关于偶像学员 Friends 的所有问题呢，都会帮大家一一解答。请所有媒体朋友们不用害羞，可以上前来。那我们今天的棒球场也有翻译在旁边，所以大家有关游戏的问题想要多多知道的，都可以来到现场来我们问他们。媒体联访的时间，媒体朋友们可以直接来到舞台上面呢就可以了，谢谢。
再确认一遍有没有。好，如果没有的话，今天非常开心，所有与会的贵宾、媒体朋友们，还有粉丝及玩家，谢谢大家今天来参加偶像学院 Friends 的新作发表会。再次给台上所有的贵宾们，还有可爱的学员们一个热烈的掌声，谢谢。谢谢 AKB48 金希米，也谢谢方总长，谢谢。小婷，李亚斌，方飞总，李亚斌。好了，主持人这边呢，再次提醒大家，等会儿五点钟的时候呢，我们还会有双人模式的表演。等一下呢，刚刚另外所有的玩家还有粉丝朋友们，大家久等喽！这是我第一次主持偶像学院的活动，然后听到这么低沉的吼声。谢谢大家今天呢一直留到现场，中午活动结束之后还留到现在陪着我们。今天呢，大家久等了。大家刚刚中午的时候看到 AKB48 TTV 有没有很开心？有。你们等一下留下来会有更开心的事情。今天呢是我们偶像学员 Friends 的新的发表会，那等会呢他会跟两位非常幸运的粉丝一起上台来试玩这个游戏。那在试玩之前呢，我们可爱的两位成员平台以及自己特别准备了可爱的舞蹈要来跟大家一起同乐。这次呢可以让大家抢先听到偶像学员 Friends 的新歌曲还有舞蹈，让我们欢迎 AKB48TTV 品牌还有自己带来的 iCos Friends。
ートとクールだよ。セルフプロデューススタート。今日は嘲笑扫描すごいフレンズドレスのカードだ。哇塞550いいね。非常的高，非常的高，很开心，好不好？那今天我们
妹来到现场，米兰姐姐有准备礼物要送给你哦。既然 OK 的话，就按下确定按钮吧。2500。
星座的很厉害。哦。好，今天呢真的很开心，我们偶像